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我们两个明天就要前往这个白俄罗斯了，打我们的这个第二针这个中国国产疫苗。好，明天早上又要起一个大早了，大概是5点钟就得起来啊，因为飞机是9点多的。哎，因为人家又买便宜机票啊，一是没有行李，二是飞机上没有餐，而且现在这个俄罗斯机场啊，据说什么都没有了。原来我们如果要是说早起去机场，机场里还有这个麦当劳跟星巴克，现在这个麦当劳跟星巴克已经没有了，就是说我们早起去机场肯定是在机场吃不了饭了啊，什么都没有啊。所以说 Rania 今天晚上要把这个明天上飞机的这个餐准备好啊， Rania 要做这个 三明治啊，热式三明治。因为咱们最近增加了很多新粉丝啊，估计大家如果要是说第一次看我们的视频，一定会很纳闷啊，说我们为什么要去大老远去白俄罗斯打中国国产疫苗啊？首先呢，是我们是想回国啊，人家是外国人，只有是外国人。啊，你不，我是中国媳妇。对，中国媳妇要想去中国得办签证。办签证的条件就是得这个打上这个中国的国产疫苗才能办签证啊，所以说我们要打上国产疫苗，而俄罗斯只有俄罗斯疫苗啊，剩下其他国家的疫苗都没有啊。现在离我们最近的一个国家能打中国国产疫苗就是白俄罗斯，所以说我们要去白俄罗斯打疫苗啊。我们已经打过一针了，现在就是第二针了，等这针打完我们就能收到这个证书了，拿着这个证书就可以做这个签证了啊。对对对，因为现在啊，这个回国的航班啊，任家是不是已经熔断到6月份了？6月份之前是没有票的。对对，从俄罗斯飞是没有票的啊，所以说我们即使把这个疫苗证书弄完了，做完签证也得等到6月份之后才能有航班啊。对，现在回国挺不容易的。然后也有人问我们说，为什么咱们回国不直接从这个白俄罗斯走？嗯，就是咱们去白俄罗斯打完疫苗，然后办上签证，然后从白俄罗斯走啊。根据中国政府的防疫规定啊，如果你所在的国家有直航的航班，是不允许转机的。如果你所在的国家太小了，没有直航的航班啊，允许你转机，但是只允许转机一次。啊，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的签证的这个起始国是在俄罗斯，所以说我们只能从俄罗斯是有直飞航班的，虽然航班都熔断了，但是也有，所以说我们不允许我们转机啊。对。所以说这年啊，我们现在真的是回国困难重重啊，前面无数的艰难险阻等着咱们，但是我们绝对不会放弃啊啊，因为我们已经开始了啊，而且前面已经为这个回国做了很多的这个准备，也付出了很多啊，我们会一步一步的有条不紊的按部就班的来进行这个回国的操作啊。对，虽然我们知道前面的道路还会很艰难，但是我们绝对不会放弃的啊。哎呀，真的是太难了啊！我感觉我们两个已经把这个账号啊，咱们这个账号不是叫这个云飞跟热俩吗？我感觉咱们两个最近活生生的把这个账号云飞和热俩拍成了云飞和热俩艰难的回国之路。换完登机牌了啊，我们要前往那个明斯克了啊，踏上我们打第二针疫苗的路程啊。打完疫苗，我们在明斯克还有好多事情要做，要去这个明斯克的这个外交部把这个疫苗证书做一下认证，然后还要去这个中国大使馆再把这个疫苗证书的这个认证再做个中国大使馆的认证，然后回到俄罗斯拿着这些文件才能办这个中国签证啊。所以说这次我们去明斯克任重而道远。我们
现在要分开了，我跟雷奥走那个入口，外国人的入口，然后这个瑞尼亚走他们这个俄罗斯人的入口，拿着我跟雷奥的证件，我们在这分开。嗯，一会儿我们在安检口集合。好麻烦呀！俩中国人，一个外国人。哎，啊，不对，是我跟雷奥是外国人，瑞尼亚是俄罗斯人。雷奥，你跟爸爸走啊？对，走喽。我们两个成功会合了，刚才在那个海关口啊，问了我们一堆问题啊，不是问了我一堆问题啊，问我为什么去明斯克去转机还是干什么去，然后我说我去打中国疫苗，然后他就给我放过去了。特殊时期啊，海关人今天特别特别的少，基本上没人啊，因为俄罗斯把这个国际航段都停了啊，就是第一次看到机场这个海关口这么宽松啊，没有排队的，所以说就检查了一堆东西啊，但是很顺利啊，过关了。你到明斯克那边就没有海关了。对对对，对。雷奥家里无数个车，人家已经不让他买车了，雷奥非常执着，非得要买。你妈嫌贵，不给你买了呀。利奥，利奥生气了，因为我们飞的是明斯克啊，拿那个登机牌在这个免税店买不了东西，然后利奥的小车不卖给利奥，因为明斯克它不属于国际航段，对，理论上来说是国际航段，但是俄白一体化嘛，然后就飞明斯克就不属于这个国际海段啊。你看利奥买不了小车，不高兴了。嗯，大家看啊，这个机场。空空如也啊，人家，对啊，第一次发现有钱花不出去，对啊，有钱花不出去，走吧，我俩现在想喝水啊，想喝水都没法买，人家要买杯咖啡啊。现在这面苹果支付和这个谷歌支付已经用不了了，只能刷卡。他这上面写的就是支付都用不了了。我们现在要吃早餐了，人家昨天晚上做的三明治，好心酸呀，躲在机场的角落里吃早点。真的，现在这真的是俄罗斯人的现状啊。对对对对，像是回到了从前啊。Без. Без. 好吃吗？嗯。好心酸的。媳妇儿做的三明治啊。嗯。好吃。嗯。为了我们的回国之路，加油。我们两个由于起得特别早啊，今天早上由于怕这个往机场过来堵车，5点钟就起来了，也没睡醒啊，现在感觉到中午了，特别的疲惫，哎呀去，然后刚才在那个海关里面，然后由于现在是特殊时期嘛，然后特别多的盘问，然后也就是好不容易现在终于马上就要到这个登机口了，马上要上飞机了，然后我们今天打算落地这个明斯克，马上就去打疫苗啊，很不容易啊，真的是加油，人家。嗯。咱们现在这么难，后不后悔选择了跟我回中国这个决定？нет, конечно. 不后悔啊。我是中国媳妇。真好。加油啊，咱们俩。